我就打算一辈子就不回来的，因为我们搞艺术的，在国内什么媒体都缺乏，都没有了，资讯也很少，画廊没有，美术馆更没有，出去嘛视野打开，就是希望能够看看原作，看看什么。我们画画都是有一定的传统，一定的包袱，所以现代绘画等于是反传统，它最主要的就是朝绘画本质方面发展，就是要走绘画的语言，你不懂这个语言当然不了解这个画嘛。作曲给我的影响也大，虽然我不是作曲家，因为那个他作曲他有很多音符，这个旋律对位，他音乐语言他慢慢的组合变成一个曲子，然后修改。那我想绘画里面有很多符号，有很多形，很多色，音有音色，绘画有彩色，不是一样吗？那么我就把这些东西综合起来，来考量我自己的画。我的画有的时候斜线很多，有的时候在书法的影响。不过我去画画的不是研究它这个怎么轻重这些，我就看那个结构、美感、分布、构成。后来我再去研究研究这个现代绘画，所以在这方面呢，就下了一点功夫，是这样。